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喜来的节目，我是钟怡群阿群妹。相信好电视机条前的观众朋友，大家都同阿群妹共用寒舍时节爱睡梦的时节，听说爱要求妈妈做乜嘅事情，冇错就是讲故事。听说爱讲一张床边故事，讲啊，躺等就悄悄的就睡梦睡去了。故事啊，今日节目当中就要来同大家来分享电视机条前，唔管你是妈妈、是阿婆、是阿公，也是爸爸，今日爱同大家收嘅一本绘本啊，就做得同样嘅小朋友同伊也都讲故哦。一本书按到5夜延灯，就係啲半夜嘅時節修剪法書嘅人吼。故事啊，一本書今日當榮幸呢邀請到一本書嘅翻譯嘅人，佢係你嘅范教授，歡迎你嘅范教授，歡迎。大家好。我係范教授。好，歡迎你范講題范教授來到你節目當中，同大家來紹介一本書哦。聽講好，你是留美的博士哦，學問懂好，讀懂多書。唔過啊，一隻博士用會同呀這個兒童的童書扯上關係呢？我這個本相當好講古啊，哦，呢一本書係兩隻來嘅強下寫嘅。哇！你看兩隻來嘅強下寫嘅，佢的自家畫韓國寫嘅內容嘅繪本，對不對？真係同大家紹介一下，一本書嘅作者就係兩隻來嘅嘛。佢兩隻本單係土馬嘅出來，佢就係專長係乜嘅？基本上係美國人強嘅啦，嗬，差唔多50歲咧，嗬。哦，從細就啲美國台。佢從細當校畫。哦。係啊，佢當校彈鼓。係啊，我哋將會講鼓俾佢彈。係嘛，佢就之後佢自然會畫。畫傳說當難，所以佢聲音兩下當艱苦。哦。不過最近因為佢就有網絡，佢就把佢發上網絡上。哦。網絡上有漸去傳錢的，第二就見出名。佢因為佢發聲音咧當好當神奇，所以佢美國體態出版社，簽佢含佢有嘢發，可能要背後要鼓浪嘅，因為我們寫一本書本來，所以佢寫出了一本書。出一本按到5夜延燈，家下范教授有講到吼，係美國體態嘅出版社請佢也都來發來出版吼。韓國聽講啊，已經翻譯到20種語言了，20多種語言了，對不對？故事啊，也下 enjoy 來看一下一本書嘅作者，佢也都會同大家講佢也都嘅故事哦。先來看一套樣片。Actually, the Night Gardener was based on a design that we collaborated on many years before. It was just one illustration, and that actually got printed as a T-shirt, and so that was our first. And then we always thought this would be a cool story because you look at that image and there's like a story behind it. There's a couple underlying themes. One of them is the transformative power of creation of art. So basically, the Night Gardener represents that. He's coming in, and it's this depressed town, and he inspires William,
and he inspires, and by extension, he inspires the whole community. And then this sort of encourages the community to sort of come together and empower them, you know. So they start doing their own changes and trying to beautify the town. We had a few characters like that sort of reappeared. But yeah, we just wanted to have the same sort of little characters. We thought it would be fun for the kids. And to get more of a sense of, it sort of plays into that theme of community. So we wanted to have sort of consistent characters that you see over and over. Because it's supposed to be happening in this neighborhood. And the Night Garden is transforming Grimlock Lane. So we wanted to give some sense of the neighborhood, of the community, of the people. Because partly the theme is also about community coming together. I mean, that's one of the themes.哇，笨蛋对岸的一幅画就延伸出来，变做一本同等一下很可爱的童话故事。第出版1年过后，就已经发行的这20几种语言的版本。呀哈，你台湾没有这个你中文翻译的这种版本了，对不对？故事王有没有邀请到范教授来翻译这本书呢？起点我是基隆西阿爸哦，係啊，基隆西就含我老出版社講，我哋台灣嘅中文是聽落愛翻譯啦哦，有要求就錯嘅。係前一點啊，翻譯吼，該實在會了解兩隻語言啊吼，所以愛。美國、加拿大第40年，我台灣人啲啊就寫一些第差不多20年，啲啊講到有20年咧，所以我講英文講40年啦，客話差唔多20年，國語差唔多20年。客話講到啊，我嘅英文還看不得了哦，所以翻譯咧話冇問題。我就培養嘅書，哲學書，我老子我翻成英文。哇！還有西方提南嘅哲學家Wittgenstein，我要把它翻成中文。所以翻譯吧，當有經驗啦。真嘅，韓國由阿爸來翻譯這個聲音呢，佢就 Terry 同 Eric 佢就寫嘅書，同埋故事一下就要來請這個范教授來同大家講一下，生了一本書，佢嘅故事係嘛嘅，太體嘅這個故事的大綱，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冇？你啊，因為你係繪本吼，實在是一篇看一篇講古啦吼，搭配就錯嘅。係啦，故事當簡單，講你啊故事講戲頭一下打開來看，哦，你有隻村莊，按到草莓巷，很多草莓巷，當草莓苦練的，灰灰的味素，人啊，突然看到咩嘅快樂，好像黑白的一樣，對不對？哦，有隻五月園丁哦，佢來度有味素，哦，佢看到有那隻孤兒院那隻聲音，的小薇，可能佢都該發一隻鳥跳掉啦，哦，佢該隻是去。青梅松樹哦，佢是剪，都該剪哈，剪到像個鳥跳像呀，鳥跳掉嘅，先到哦，佢個係你成個啊，佢今日有從佢出門打開咧看到，看到咧，看到佢是看到暗sen市，佢反正都該看到暗哈，看到暗，看到暗天熱。天熱佢有為咗有隻出來隻鳥以後當日啊有一隻不同的動物啦，對，當日都有唔同樣嘅動物，有兔兒，有鸚鵡，人哋都有動物，有တူ好，我當好熟嘅，成日看過，你啊未熟嘅都有東西，鸚鵡哦，兔呢都啦，所以。佢個人啊，當然都見到看啦，所
做了味素经都已经生气哦，本身个物当破旧不堪啊，哦，记得大家因为咱阮村庄因啥记得是来庆祝，有很多大象 ，OK。当到做，当到，还有你看了，因为了都饭，看记得了建屋哦，那看。嘿，笨蛋建屋的。本乡了建本乡。鸦片啊，鸦片油。哦，对了，笨蛋建屋的。哎呀，本乡个笨蛋建屋的是这样子灰的吼，还个大人看到哟，就按这样的东西，有没有？这个屋冇看，所以其实要这个修，修去咯，好是大家去修这个屋，种形状做到这样啦。对。看最后大家看到那叫量了哇，还有流，最大的节奏。该是因为那摄影的来，给这个地这个中国人了有法人跟这个血统在里面，对不对？当好量了哦，所以这个信当然就在刺青在量来造型。故事也在故事亲密的结果。系啦。看过了讲个社高啊，有看到那只老人家啦哦，讲有机会个5月园丁么，其实天然机，听到我只公园的啦吼，那草莓公园的位置，个老人家就是跳那转那起来，是讲有社高，讲这公园图啊，当到树啊，因为你在提手，让用它修剪嘛，对不对？好，故事糖都要哈，我们要好的故事要怎么样？要下回分享哈，故事写休息，等下这个再来哟。A huge impact, obviously, because like I have a very artistic family, and my dad, although he's like a professor, philosopher, but he's also a very talented artist in his own right. Like he's a great potter. He's an amazing potter. Makes beautiful pottery, and he does amazing calligraphy. Partly due to modern technology, Photoshop helps a lot because like we both work on the drawings and sometimes we work together, but like often we're not in the same place, so it's impractical. So we end up like sending files to each other, you know, and then we put images together in Photoshop. Yeah, that's how it really works. Sometimes we have disagreements, but mostly it's just awesome. It's comforting for me to work with him. You know, he's an awesomely talented artist, and I'm lucky to be working with him. And it's like, and we got so much more done together as a team than I think I would have done on my own. Like I had my own success as an individual artist, but really these books that we did together were only possible because we, put our heads together. 好，刚才看到的这套样片呐，是一本书的作者，就是你今日的来宾，你翻到书夹来的讲夹到创作的一条故事、一条事情哦。不过啊，接下来就会真精彩的部分，我个请教书来同大家讲哦。不过在讲故之前呢，我有一张问题想要问教书哦。亚当哥亚三人用上到人很穷用啊，怎么那么像啊？我来讲，记得做了写了书一些，相关都就会上的爱啦吼，阿爸，喊去会花以前去当来台湾，
含爱脚度从那呢带了只毛，那些东西冇带来啊，全副武装去翕只相，就去养花的啦。哇！所以你按那样抢哈。好可爱哦！姑说这个叫做鸭眼灯，我觉得好像就是范教授，你就是他们生命里面的园丁一样，对不对？我讲这个一个是园丁，现在真的是园丁，修建法术，呀还没重要。好，姑说你继续老呀，精彩的故事，然后给讲听。OK， 好，差不多。故事是当简单啦，吼，是介下。细下哥是摕落去田收，田收做到当甜哦，做当甜之后，就是那个树下，就是衰退的啦，就衰退嘞，衰退天日叫伊去行起来，去看到只老人家走退嘞，过去留只礼物讲就留只钱呢，留本去，其实看个天照先睇下行起来去看，看到几两沙钱的东西，大家在欣赏。故事长度安呢，时间过当家一下子秋天来嘞，冬天又来嘞，冬天来雪来嘞，过来就春天来嘞，春天来该其实讲树突然上涨，年来新呢，对，老该整个村庄老头白。老头白也用哎，完全变态嘞，完全不一样哎。他去讲个蛇狗也变态嘞啦，头白是咯，颜色摸雨时，灰蒙蒙的，你也去这个变小园丁呢，去个咩开始来修建法术，给生命变得有意义嘞啦。所以讲当简单当正面的故事啊。其实我知道，虽然有的故事当简单，不过其背后的意义都冇简单。我知道可能大三人看起来都有无同样的感受。我再来同大家分享一下阿 Q 妹我自家看的一本书我的感受。我知道吼。你人生中遇到的大件事情，可能事情过去以后，你会唔记得这样事发生哪个事情，但是每一件事情都会影响你。大件事情都亲密，都会对你造成那么一点点的改变，一点点的影响。故说我的感受是，人生一路行过来，不管遇到哪个事情，难过的、开心的，都不用太在意，但是它会留下很多美好的经验跟结果，也是我的感觉。不过啊，我相信大三人看起来都有无同样的感受，对不对？故说啊，没想要像范教授同大家讲啊，讲故事讲到暗后堂，阿 Q 妹也谈到懂英文，整个很着迷在里面。真的同大家讲一下，怎么敢暗会讲古么？声音是些这么好谈古，所以呢，俺不太记得没有强调讲的吼，草原那个很讲古，所以我特别跟相当的古讲都不去谈吼。了解的东西影响冇想到的啦。像特别我有只大象没有？我当好大象啦吼。我特别是老去讲古啊，有只古。我讲的古，大家讲冇同样的，我唔记得嘞吼。大家爱讲冇同样的，你本来就是一个故事的创造者。是啦，大家讲冇同样的，所以其中有只古我记得。主要我讲古的方法是大家成日呢会遇到一只问题，我样办去解决。OK， 其中有一排。是讲基福卡大森林的啦，成日呢有摆个一条老虎啊，为了上设计啊，记到冇个杀，记到成日想办法样办解决啦。大家是讲老虎惊乜嘅东西？老虎惊乜嘅？老虎乜嘅唔惊啊？佢仲惊大象啦，你幾好睇啊？大象，佢講有cái摸大象啊，像我们去对来讲摸大象用个山哦，该有只成日去想讲，摸大象当到树啊，但是只树哦，因到去做只大象的引导来啊，该老虎按不跳来啊，
就很多是降头啊，该是该就是这个，对不对？就这个大象。我想吃到这个 Terry 跟 Eric 老先生、老教授两个故事，全部然后把他们的生活经验全部融入在这本绘本里面。对不对？韩国谈过告诉金文英韩准批的一只东久以前的故事，对不对？我会讲故事，因为我阿妹当会讲故，我细时当好讲故。我也唔记得咧啦，有都记得啦哦。而且记得咧是讲哦，我妹因吵架，跟咱讲故的时啊。其實會講叫可愛講只古餅糖，跳擺後老母孩。就是 Once upon a time， 又要再講一次，童話故事開啟一定要講這句話。東久以前。唐老街愛低頭，唔講古咧。跳擺後老母孩。冇古咧啊。不過講跳古，我當記得嚟樣咯，因為我不過就攝像機，我爸范超等。因為on十指電科出名，我提拔啦吼，所以我阿妹條種會講攝像機嘅故事哦。我唔知咧係按照古老嘅民間故事，基本商業節目，我讓伊插，有原來就我是切以為係阿妹變啊，因為嘟叫攝得嚟咩吼，所以故事我記得啦。是講重點是講特質來嘅要嘅貼片嘅能力，特質來要用，到時間嘢能力會用到，所以我差唔多讀到我就當到版本啊，我稍微基本上想寫一本書，讓我，所以我們今天可以搶先聽了哦。對，我先講一句，因為我含我成日呢，一中國嚟句。都去發起來，用日文語寫為世界出名。該會記得誒，你要寫記得都寫第二本書，該會記得誒第三本書啦吼。哇！所以我先講啊，攝像機嘅故啦吼。跳擺啊，要攝像機啊吼。佢咪跳擺有隻歐巴桑，有隻阿妹啊，叫攝隻聲音啦吼。攝隻聲音上到通常看到當場，其實演唔出啦，自己個人演得出。不過你攝隻相機啊，特質有特別嘅能力啦，吼。所以是隻咁樣按到千里眼啦，吼。千里眼。是隻按到順風耳啊，順風耳。有隻按到抬頭啦，有隻按到抬頭呢，有隻按到硬頸，有隻按到鐵骨嘅骨，骨性嘅身體很強壯，身體強壯。有隻按到抬力骨當抬力，有隻按到有隻長腳。有隻倉鼠，有隻抬腳，還有隻乜嘅，反正有攝隻啦嗬。有嘢啦，嗰隻順風耳啊，佢坦蕩然到啦咩，有嘢啦，加咩不平啦以前我看到有講嘢咩嚟平難醫哦，唯一嚟醫嘅方法嘛係寫啦。鳳凰蛋啊！鳳凰蛋，叫鳳凰嘅卵。叫咁樣辦簽啦，反正鳳凰蛋哦。算落去用辦簽咯，下回分享啦，休息一下。好，歡迎大家又轉到福喜來嘅節目，我係鍾意群阿群妹，今日節目呢度有請到嘅係亞演等翻譯一本書嘅你嘅翻教書來到你節目當中，家下好佢同大家講嘅這個攝像機嘅故事，講到好這攝像機佢各有特色，各有自家嘅專長，唔過啊，佢下頭嘅阿妹不平咧，什麼愛簽這個鳳凰卵，嘅鳳凰卵生落愛用嘅簽，愛去哪簽啊？個千里眼其實係簽嘛，佢看當然到就看哦，個官方係佢要
凤凰蛋，拄拄上只卵，我其实讲上方发面跳，然后个冲手啊，去手当冲，所以跳倒来啦，跳倒来就加咩热好咧啊，热好以後個桂芳當壓啦，叫馬上跳埋鳳凰蛋，佢排佢做，凊彩做隻來，做到伊，做到嗰隻叫打機嘟嘟做到個硬骨頭啊，打足棍啊，緊拖人睇打機唔會痛啊，唔會痛，叫可以唔會痛啊，梗係收咗我人跳那人站睇佢，計下佢條硬頸落去玩煙啊！天氣叫伊站佢跳那站就站唔斷，個桂芳當壓嚟吼，叫人站唔斷，梗係人佔死佢。計下個順風耳躺到啊，叫你個唱腳好落去玩啦吼，計下佢跳玩好以後天氣。桂芳不落個唱腳跌海肚去，我冇想到佢起下去來，差冇跌漸唔死，漸死佢到海肚叫當成日叫我選機會做到佢做完圈做小河跳叫人考了石頭上，再上去岸上上去考，冇柴火，個大腳叫冇問題，叫我差唔多上山，本嚟都差唔多，佢嚟都放下出來，按大機收咗。嗰其實個大理石講，我容易切到超來，當上起火烤好咧，個大肚子叫我先食，必須來必須強，個太木就可能冇食嚟在攪，佢一攪不得了，佢一攪變好吧，把那個。cái vong này cái phải vong này hoàng cung bị冲掉，cái vong才被冲到海肚去嘞，是这样的故事。好特別哦，就像是一個傳說的故事一樣哎，對不對？印象當深嘛，因為我從細叫我腳動態啊，所以。古時候很快念梵高書，就係從細唐一的故事。古時候佢暗有想象力，佢上聲音裏面暗有想象力，下次也不午夜園丁，撒哈了還有韓卡多的作品，可能會出現會同大家來見面匆忙。唔過呀哈吼，我想要來問一下梵高書，你似講人生故事，因為你看，學歷暗好，韓國當後生嘅時間，20歲差唔多就出國去讀書，嗰樣時。出國去讀書，係應該要當有錢，也係講要有當好嘅機會，這樣做得到嘅事情，再同大家講一下，嗰時你有冇有按好嘅機會做得去出國念書讀書啊？係啊，機會係有一家錢嚟啦，家下我只阿哥當強，佢當會簽機會，所以佢先出國。佢出國以後，人喺攀壽上，我乜嘅後唔曉，乜嘅唔曉。所以既然攀好少少，愛學，我家嘟嘟福下當摩簽，就也把將你買隻叉工廠失敗破產啦吼。破產所以我出國時一錢就冇，所以我是老隻朋友借$500去做火槍，做2、3禮拜。分香分的位置，讓小米貴的，小米貴就是一邊打工，一邊讀書，加當幹苦，實在當幹苦，因為冇錢，唔會講話，唔會講英文，唔會講話當幹苦。韓國嘅時啲美國應該還有一個同重要的問題，就是種族。大家種族出權冇權用啊，種族歧視的問題，東嚴重㗎。嗰種事要讀到東東。我是打苦工啦吼，你啊苦工吼，你啊就譬如講跳擺幾間苦啊，我講冇人我講你幾間苦啊，我講你啲下台灣人唔做事冇啥做，叫當然外勞啊，我出嚟60年前美國的外勞，美國人。澳洲每項嘅設計冇會做嘅，愛做。哇，當艱苦。當艱苦，是當艱苦。唔過按你一出國以後，愛轉來台灣，應該又係當難嘅事情。出國幾久會將做得轉來台灣？
家下出国吼，上戏你也戏也讲用安然啊。啊，这么夸张？日转戏其实是日出戏转唔来嘞啦。所以事實上喺第一擺出國第一擺轉嚟17年以後啊，吼，加成家立業咧，讓有機會轉來。當然家就要堅持問題啦，呢度轉唔敢轉啦，吼。古時候我知道唐范教授佢講嘅人生故事，佢係小小嘅講，不過其實佢講嘅係佢當辛苦佢人生打拼嘅故事。不過就像一本書《午夜園丁》同樣，人生經過嘅所有事情，親密都會有當好嘅結果，都會有當好無同樣嘅改變。故說也係想要請范教授吼，用短短嘅幾句話同大家分享一下一本書《午夜園丁》有乜嘅親好嘅，做得推薦俾大家，希望大家加入一本書得到乜嘅。第一本書我除咗當正面啦，當樂觀，本成人讀本成人堂當好，還一方面就係這個台灣人就係漢人啦，子弟寫嘅吼，你也會寫個安出名，還擺會喊來出名，喊來出名普通誒，像你啊故事誒書誒主角啊，係想象嘅啦，對，你啊主角是蔡元的人啊，就地鴉片啊，代言人，最佳代言人。我就係午夜園丁啊，我係台灣人，我係漢人，我在母子園嗬，景定園的人，所以你啊韓擺會消息嘅，會出名，所以我希望嗬台灣人啲啊，像染粉嘅人。有成人嘅人當然會買那本書，還有阿公阿婆又會買本書啦。會買，因為吼其實也係買書當封片掃描，也係睇書店全部就都得買到一本書。希望大家看一本書，大家都有無同樣嘅書房，無同樣嘅感想哦。今日謝謝教授來到呢節目當中，謝謝教授。謝謝。未想問各位觀眾朋友嘅書，可以先休息一下，等下停運動欣賞，向下來做運動了。